两位祖宗，你们两个吵架能别折腾我行吗？到底怎么着啊？别烦，别管他。薛东风，薛东风，你放我下来！薛东风，你们干什么呢？ 薛志海，上次我话说的不明白，今天和你好好说，你要是再敢打他的主意，老子一枪崩了你！薛东风，为了一个女人至于吗？你们几个，尤其是你，薛志海，她是我要娶的女人，是我的未婚妻，你们谁要是今后再敢动她一根汗毛！ 先问问自己，扛不扛得住我这一枪？退后！为什么？为什么是你要骗我？在这个世界上，所有爱我的人都不在了。 我下地狱去找你。